没事要干啥去？这家伙撒欢了。跟煤球在这抓野鸡呢，累坏了吧煤球？这里这路太难走了。啊！啊，扎死我了。妈，我发现刺老牙了。啊？这个南后家种上了，全是刺儿。整一轱辘回家种着呗，扎手这东西。对呀，这玩意儿就是嘎条啊。像哎，这个今天能接？今天都能长了，上面还有吗？不知道，没细看。那两颗小小雷，后边那两颗小。哎，手在哪？拿那个手套啊？这个手套你怎么整啊？在车里，这野鸡它就在这种环境吗？对呀、啊，这才是这种环境，它不往那顶去。就这里头草窠里头，什么啥也进不来是吧？对对对。就它在这里头能走。那、啊、咱们往里钻太费劲了，就这种树太扎人了。它还挺聪明的哈。哎，这家它应该有水牙子，你看着了吗？没有。也没看着。水牙子它也没下水，也都在山边了。啊。嗯，也得。再往上走，没准有。别到了。山边的有这玩意儿，然后等它过夜，水全开了，河全开了，这鸭该下河了。现在不往河里去，咱现在主要找啥野鸡能找着蛋，知道吧？得找它窝呀，我还没见过呢。你没见到过呢？没、哎、我捡到那一窝，几个呀？十七八个呢。那么多啊？啊，太好了，那一窝。有的时候捡完了。就在地下呀？啊，就在一窝小窝上窝的。起来，起来，你快起来！就是不起来啊！起来。起来，看我就跑你了，够！你看这底下全是冰，看。还有冰呢。嗯。这嘎达，你看这嘎达有树挡的那个阴影，它没化。这边还行。起来，球球。怪不得这里头这么凉快。起来，上一边去。它跑热了。上一边去。上一边去。上一边，对。就这一出就行。上一边儿，起来，就要凉快，就不走。我告诉你，跑你屁股，给你屁股跑两半儿。快点，球球起来，快！整两颗回家。一下再生，看看能不能活。嗯。家伙，太费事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还能活了吗这？啊，这个根儿你看，就是串给他的，好像是。完了，这皮要给刨这样了，能活了吗？这皮掉了能行吗？没事。棉球吃草呢。吃的真香，这都冻得杠杠的。妈，两个不容易啊，这是很不容易。然后这两个大的还不敢弄，还两个小的了，再出两个小，拉几根就行了。嗯，拉根。回去试试能不能栽活。对呀、啊，要是栽活可行了，这应该能。啊，能栽活？应该能。嗯。你搞的？哎，你没拿吗？我拿我的锹啊。哎，不是你搞这。你放哪放啊？我谢谢你啊！哎呦我的天！装车。哎，你说多能耐！哎，我把我自己敲低了都，忘这个搞的事儿。哎呀，马挖都挖我屎，这脑袋。走，回家。看着个大公鸡。
哎呦，好了，把这个种在这儿。好，我是大雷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，记得点个关注，谢谢。